看到妈妈还会叫一下，好厉害，好太屌了！你看到妈妈好屌，哪里屌？天哪！沈烈，你那么屌，你还能敢出力了呀？咱想起故乡，咱想老路来。当然也是比你。太棒了，太棒了，两个太感动，看到妈妈还会叫一下，好厉害，太屌了！你看到妈妈好屌，哪里屌？太屌了！天哪！沈烈，你那么屌，你还能敢出力了呀？咱想起故乡，咱想老路来。好了，好了，再讲下去我就忘词了。好了，我已经唱完了，什么都记不住。请坐，请坐，不要客气。哎，你们两位今天怎么会有这个巧思啊？而且秀琴姐一模一样，而且又我跟你讲啊，你们这样就对了，你模仿他，哎，那待会儿搞不好人家就真的选你，对，这用了绝招了，你知道，放大决，又好听。然后如果许你模仿人家，连人家妈妈都搬出来，结果最后人家选了别人，哇，那就是代表尴尬，不孝吗？还是怎么样？我真的是很欣赏 Nick， 因为我觉得我以前就听过 Nick 以前的作品，然后很多 hip hop 老师，然后我就其实就很尊敬 Nick 前辈这样子，哦，很喜欢有礼貌，哦，不错不错不错，哎，用这一招 OK 了，厉害厉害，很诚恳，诚恳。你这个好想对他的头喊话，听到没有？我听得见、欸，你还真像嘞，你连声音都好像。安恰，你客观的角度看，是不是很像？很像，而且刚刚声音出来的时候，我一度觉得是本人来的，声音超像，对不对？声音，儿子会真的会误会吗？不是，声音真的有像，我有吓到。唱歌也有像，他唱得非常非常好，我就觉得样子有点像新梅姐。这是好事吗？好啊，是好事。新梅姐很正啊，很辣。可不可以帮我唱一个那个 Billy 姐的慢歌呢？我想告诉你，那首会唱吗？还是话不想说哪一首？不，那不是这一首比较经典。我想告诉你，你汹涌的泪水已经将我的人都榨干。我要唱，他的声音是傻瓜就是我。好，傻瓜就是我。让思念塞进我耳朵，让我听不见在亲吻呐喊的自由，让我自己还有选择。傻瓜就是我，我将爱情塞进我的口。好像哦。
不起，我忘了。你忘了。